叫我们说什么哦？你不帮我们打工，你恶不恶心嘛？抱歉，吴天王，你屌到不行了！哇靠！你不去好好去挖水沟，去好好做事情，搞路灯，你在那里抱歉吴天王啊？里长不当免费打工仔，你在屌什么？不当免费，我有叫你免费打工吗？你是帮李明打工。头脑不好不能当里长啦，里长要头脑够好啊。李明人家需不需要才是一个重点，你竟然说不当，不，你里长不当免费打工仔，你领薪水的啦，你是领薪水的、欸、对不对？你等一下走到路面去，你看你李明怎么处理你，你就不要走到我朋友那一区，一堆朋友等着问候你。我们要快筛进，我送去也可以啊。200多块，然后救一条人命，让人家你上是不是你心是什么颜色啊？你竟然说不当免费打工仔，哦，所以你是有钱才干就对了。那、啊、你什么行业？921台湾捐最多的艺人啊，是我。连南亚海啸不在我们国家的，我也捐了200万。心情是什么？人机几机，人逆几逆。结果你这个里长你在干嘛？李明就需要。我有朋友打来，阿关在安和里嘛，对，永和安和里小邓里长，邓长安。然后呢，你选出来又不帮李明做这些事，就是当漏一个 PGT 叫做当打工仔啊。你当里长，干个里长官这么大，你还是领那个你还是领薪水的呢，干嘛？然后我们送这给你到菜市场，你也要那个嘛，你这个拿要你要扫一下 QR code 嘛。我讲一个难听一点的，比如说贵里10000个人要10000剂交到你手里，我怎么知道你会拿去哪里？因为你小邓里长你是不当免费打工仔的哦，10000个交到你手里会拿到哪里？要有利头才干吗？对不对？你要这个钱才做吗？赚能赚钱你才做吗？你服务业你养的脑满肠肥的，你有点胖。